大家好，今天到西安火车站来了，送我家小孙子，去洞房莫高窟去转一转。现在火车站上的人看着没有往年那么多了，现在主要分流了，有这边普快的。也有坐高铁的，普快就是车慢一点，但是有些人喜欢坐，一个是那个价位便宜点，再一个就是有的路途稍微长一点，可以买个卧铺。西安火车站呢，修了以后呢，修得特别好。里面的那个候车室呀、上车的地方呀，北广场和南广场全部都连起来了，特别好。你们看这个车站人不是特别多，因为刚才我说了有些人喜欢坐高铁，高铁快一点，1个小时、2个小时就到一个地方。这个现在我们到的这应该是西安的这个火车站，这个属于是普快了，慢一点，所以人们都看的这个就是广场呀、车站呀，候车的人不是特别多的。大家好，今天到车站来送我家小孙子，他们上甘肃的洞房去玩一玩，看一下月牙泉和莫高窟。今天到这来以后呢，从这边南广场呢进来的人不是特别多，因为这个西安火车站修了以后呢，它南北广场都可以进，所以人流就分了一下，没有集中的一个南广场了。而且这个西安火车站修的是特别好，里面又宽敞，候车室也特别舒服。今天就是主要是来送小孙子的。大家好，今天来到了西安火车站，送我家小孙子去旅游。因为坐高铁来时间有点长，所以就是买的这个绿皮火车卧铺，过去。一个是可以睡觉，一个就是大家也知道，绿皮火车的那个就是价位还是比高铁要便宜一些。再一个又不忙，可以慢慢的走过去，去玩一下，去转一下。还有这个西安火车站呢，修的特别漂亮，里面尤其是特别宽敞，特别好。分的是南广场和北广场，两边都可以同时进人，所以就看的这个南广场的人也不是特别多。我今天主要就是来送我们家小孙子，顺便录了一下这个西安火车站了。我身后呢，是那个城墙。等待他归来的消息，痴情人在等
消息，用最美的声音，我等你的消息。